马拉松是会浑身大汗，三焦会影响上焦、中焦、下焦，有名无形的，全身的器官有五脏。心肝脾肺肾六腑配合世界运行，三焦，所以要适合气血上下、秋收内外阳气的活动进行，通通有关系。秋三焦通通有关，秋下面的一点点是人很少。天气运行，三焦经会通到命门穴，相合天地运行。春夏可以越长，春夏也天地在收，秋冬就天地在收了，准备过冬了。不要常常剧烈运动，要养气。三焦经的原穴，支脏元气的方面，三焦穴的命门，不要剧烈的运动。阳池穴，三焦经的阳池穴，冬天的时候。汗流出来，灌冲一泡泡茶，不要剧烈运动，户外活动腰痛，三焦经原穴，缓缓的小动，不要太剧烈。三焦经原穴来了，不要往外跑。要活在大自然中，要顺行运转，天地之道啊，春生夏长，管理秋收冬藏，要适合天气之道，天地运行之道。心肌梗塞要剧烈运动，心包经不适合剧烈运动，大量的排汗不适合。如果有人昏倒了，要有急救怎么办呢？按哪里呀？急救的地方按人中啊，心包经急救的一个地方按人中。天运行有一个轨道，三焦经春生、夏长、秋收经络。出事的时候是秋天，秋在收。万一有人昏倒的话，那什么方法呢？就变黄了，掉下来了。秋收的方法是要按往内收，准备过冬了。秋收就往内收。大自然的运行中，身体里面的循环，秋天里到了要按收的时候，秋天的脉是按人中穴。人中穴是最好的，就急救的地方是按人中穴，往内收了。按人中穴昏倒了、猝死了、饿死了，要急救的天地要穴知道，为急救要穴，用力的压压制播放心包经有，松一松在休克，突然休克了。昏迷了，血管在收缩、秋收，不晓得什么原因内走。急救的方法就气往内走，按人中给他刺激一下就行了。人也是一样啊，就行了。再送的运动医院不适合秋天了。秋收就剧烈运动，把它先救醒。按人中从动物发挥功效是急救的要到，这是秋收，按人中要冬眠了，人也是一样要适合季节。少跑了，秋天就要少跑，不能大剧烈的运动啊，不能冒汗太多啊，出大汗啊，浑身大汗是不行。